男人故意和打雷的声音保持一致，一遍遍用力敲打楼顶的热水器，直到砸开一个窟窿后，便将准备好的墨汁全部倒了进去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还谨慎地在表面贴上广告掩盖痕迹，并在上面留下一张带有自己手机号的卡片。然后便回到车内静等猎物上钩。很快，当女主人洗澡时，立马就被墨汁喷了满满一身。然而狡猾的丈夫让她不要声张，只因心思缜密的他认为事情另有蹊跷。直到确认是热水器出现毛病后，他才让妻子拨打上面的维修电话。殊不知此时已经掉入了男人的陷阱。你们家热水器什么质量啊？赶紧派人过来看看吧。随后，男人就伪装成维修工走进屋内，没想到他刚一来到客厅，就发现墙上挂满了各种昂贵的名画，甚至连卧室都堆满了数不过来的茅台华子。显然，这家房主肯定是个大贪官。意识到这就是他要抓捕的目标，随即便假借寻找热水器为由，打算找到更多犯人贪污的证据。然而察觉不对的女主立马拦下了他，只因丈夫正躲在厕所销毁赃物。眼看男人并没有离开的打算，女人顿时就意识到了大事不妙。你谁呀？